美嘉妈妈，美嘉妈妈，你怎么啦？小鸡们不知道都跑到哪里玩去了，我叫他们回家吃饭呀。佩奇，你能不能帮美嘉妈妈找一找？好呀，好呀，那我来找。美嘉妈妈，大雨在这里，哈哈，佩奇你真棒呀！妈妈，我来喽。美嘉妈妈，朵朵在这里。佩奇，你眼睛真尖呀！美嘉妈妈都找不到我，你找到了。我可会玩捉迷藏了，美嘉妈妈，麦琪藏在河马的嘴里，你真厉害呀！你这么快就找到我了。哎呀，欢欢去哪儿了？我也找不到欢欢呢。小朋友，你找到欢欢了吗？请你告诉我他在哪儿。哦，啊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小朋友说，欢欢藏在汽车里。欢欢，哎呀，欢欢，你快出来吧！小朋友们都发现你啦。